这个是加速药水，俗称绿水。好，这个我要考虑一下。刚刚早就知道倒这样就好了，但是我们是要复刻嘛，哦，地震就在眼前了，你再不赶快的话，你可能你的宝就会被人家捡走，或者是就让人家飞掉了。绿水灌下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P， 欢迎回到小 P 的游戏厨房。我们之前已经做过了天堂 M 经典的三道料理了，那这一次我们要挑战一些不一样的，就是天堂 M 里面的药水。那药水的话，它的瓶子真的是千奇百怪。那我们首先要来亲自去制作药水外面的罐子，那我们就前往松烟吧 ，Go！ 耶，大家，我们已经来到了松烟二楼这一个吹玻璃的工坊了，我蛮期待，但是一进来哦，发现这个温度真的是哑巴了，有点热啊。刚刚询问了老师之后，这些的器材基本上都1000度以上，所以说我要穿这一身专业的装备，防止哦可能喷到啊，或者是玻璃温差破掉啊、烫到之类的。所以说，哎，我们这一次是做好万全准备，希望我们今天做的这个成品，就是大家每天都在喝的红水，它外面的瓶子卖相好的话，大家才会愿意喝嘛。那我们就期待一下我们今天的制作吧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练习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多准备红水，对，老师说的很棒啊，吹越久越好。但真的没气了，先打开嘴巴啊，吸好几杯水，然后再吃，马上就来，好，试试吹。OK， 像这样子。嗯，这个是这肺活量有差。哎，其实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说实在，不用到真的很用力的吹啦。哦，真的。就是重点是气要吹久。哦，就要持久。对，就把气送到对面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OK， 等一下放轻松，放轻松。OK， 可以可以。我先去看怎么拿玻璃，好好好，就可以吹。可以可以。过来，准备好了。OK， 可以看哦。拿玻璃就是一边转管子，一边把管子进去。哦。最前端碰到玻璃的表面，持续的转动就可以把表面。有看到有看到。再捞红，那一开始都先拿一点点就好了。好。OK， 现在回位置上做好准备哦。哇，我们已经把玻璃取出来了，有够热的那个炉，1080度，我现在已经全身发烫。太厉害了，好，来喽，试试看喽。第一口气用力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把它吹淡，慢慢吹就好了。好，来喽。慢慢的。哦，它变大的幅度蛮大的。对，没有错。之后只要这样小小力的吹，它都会变大。好。再吹很用力、很快，它容易长歪掉。因为它在降温过程中很快嘛，所以说我们要维持它的那个形状，或者是抵抗地心引力都是持续的。现在要第二阶段。好，来了，我左手先，右手放低一点，不要看到。右手。对，我们的左手先转，跟刚刚一样，指尖到掌心的距离。啊，这个要碰到吗？等一下要碰到，那你先转顺，因为我们的左手要控制住。好。好，现在差不多了嘛，右手来，右手，轻轻的接住它。接住它。等一下我们的用勺角度会有点往外倾倒，顺着玻璃本身水滴的形状。好。然后在接到之后，右手跟左手。好，可以，可以哦。工具可以先离开。好，离开。这个动作主要是让它的左右变平均。是。大家看得出来颜色暗掉了吗？对对对对。变冷变硬，那我们去加热。好，对，好，我们接下来要去加热，边转管子。直接捏着，然后再把玻璃推到这个加热炉里面。然后加热的深度就是这么，大概这么深。然后就一直转，一直转。一直转，转动的目的都是相同的。这个就是比较细微的操作了，可以。看起来它好像有点歪掉，一点点，可以。可是它好像有点长歪了，对，因为现在的柔软度是低，所以我要再快一点。嗯，其实有跑到这样子。好，那要拿出来了吗？交给我先。好 ，OK。哇，好。好。边转的时候，你可以明显看到它里面形状一直在变化，你会很紧张。前面的头一直往下坠，杆子有点长，所以你在转的时候，你的第一次用啊，所以说你会花费比较多力气，手也会有点酸。现在老师在帮我们进行的就是强化课后辅导的一个作用。好，那你要帮我做到最右侧，最右侧会用那个大夹子做一道分开的记号。哦，要把它贴掉了，晚一点才会拿下来。好，先把记号。OK， 那接下来再烤一下之后，就要来做这个标记哦，就让它让等一下知道说它要断在哪里。类似，来，工具举高，轻轻的哦。好，我们跟你一起，我们画线的位置都会是在靠近管子的地方。
发，对，先稳稳的刻出一条凹痕，看到痕迹了，有，我要压吗？没错，慢慢处理，均匀的，有，把它缩小，那缩的程度大概会缩到跟管子差不多，好，可以再用力一点没关系，自己感觉看看，好，等下手不要往下掉会热哦。好像会不会太多了？不会，这样很好。工具可以打开来。好，说的这么细，等下玻璃才能从这边分开。OK。OK， 那你跟我来，我们再加热。我怎么觉得这一根有点像吉伦的法杖了，一样。对，一样的控制方式。好。速度记得要让速度再一点。OK， 所以要再快一点。好，那我快一点。了解。会紧张。但是只有到这样差不多了，那就先给我再掉进去。好 ，OK。哇，老师好厉害哦！他的，我刚刚在转的时候手好酸啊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要来帮瓶子做底部，这样子才能够摆放在桌上。好，准哦，轻轻的，靠在桌子上，然后碰到这个位置，像墙壁一样的位置。好，然后板上烧灼边这边打掉。有，而且有滋滋滋的声音。没有错，因为水分在蒸发。OK。那其实里面只有出来，工具先离开。好，往右边伸出来看。我看一下哦。你刚刚轻轻碰的，跟我没处理对不对？对，没处理。里面积已经。哦，有、啊、平掉了。我现在是帮你把中心点往内推一些，好，有点内，然后之后再推就会。OK。面积也确定够平，之后比较不容易晃动歪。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再去看。好，我们再做一下修正，那个底部有一点点歪。等一下，先保持转动，一样转动，它歪掉。好，之后我们才会用工具敲管子，让它们分开来。哦，要用敲的。对。它这个转就没有像刚刚在1200度那个火炉里面没有那么晃，对，动的那么多了。但是你不转，它还是会往下。对它，它现在还是烫。好，手离开，对，工具拿好，等老师的指令再敲。好，会告诉你敲的位置，等我数到三再敲。好，来，好，手不要摸，手不要摸，对，工具靠近。甩，哦，好，我们到前面去。我刚刚第一下太轻了，接下来要站着了。面向这里，对，等一下双手这样拿着这个工具，往下，往下左右。我们等一下要做开口，好 ，OK。先试试看吧。这边来，往下，放松大拇指压的力量，压，压。你有感觉到工具在压迫？有，它有在往下。只要碰到要改变的地方就好。对，我们让力量集中在开口就能够。好 ，OK。有摩擦力越来越大了，从那一掉它就不会再改变了。 OK， 工具可以先离开。好，先看一下目前的瓶口大小，然后是这个哦，很漂亮啊。再翻直一点，刚刚感觉是一开始很像在用那个软，就是糖果，然后后来就开始摩擦力变高了，就很明显的就是沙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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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 OK， 好 OK， 有瓶口变大一点点。其实我们这样制作下来好像也没有到很久的时间，一个成品就出来了。要再一次哦，等一下看再来一个位置。 OK， 这个工具的前端去压它。对，没有错。好，现在因为有点硬掉了。对你再看一下哦。 OK， 是的，那记得不要拍太耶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这一个工程就做完了，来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今天使用的一些工具哦。首先呢，这一个类似尺的东西，这个是老师在帮我做那个底部的优化的时候做一个平坦的一个优化。然后再来是这个夹子的部分的话，这个夹子的部分刚刚是没什么用到。这一支的话就是在开洞口的时候，哦，我要戳，然后让那个洞口变比较平坦，还是有角度，又或者是洞口大小的。再来是这个的话是定它的那个瓶口的位置，然后敲掉。所以我们刚刚用的是这些工具，然后我们做完之后最快要明天嘛，哦，明天就可以看到我们最终成品了，我是非常期待啊。那我们明天见哦。Hello 大家，我们又回到了这个熟悉的场景，就是我们要来做天堂系列里面的药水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上次自己去手做、自己去吹的这一个瓶子。可以看到，其实我已经尽力的将这个瓶口拉长一点，但是它是有限的，所以说看起来可能没有像游戏中那么长。
但我个人觉得是非常的漂亮啊，而且它也是有质感，然后形状也是没有跑掉，那个老师非常厉害，大部分应该都是他救的啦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我们还有去准备了这一个比较有天堂系列里面药水的感觉，并且还有加上这软木塞，一加上去感觉就来啦。那除了这种形状以外呢，我们还要准备这个形状哦，想不到吧，连浓缩都有啦，连浓缩都有啦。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的话，就代表说你可能还太年轻哦，因为现在 M 跟 W 好像没有这种浓缩了，但是我们要来做这一个浓缩的。再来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食材们，来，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一颗最大颗的，大家猜得出来这是什么吗？这个是洛梨。好，那我们先就不跟大家爆雷说这个洛梨等一下要做什么药水，大家也可以猜一下。再来，在洛梨旁边的就是芭乐，这芭乐是产地直送的，非常新鲜。刚刚它还有叶子，我把它挑掉了。接下来就是牛番茄，这个应该就不用猜了，这个颜色就已经爆雷了。再来的话就是飓风葡萄哦，因为它是有分几串的，所以我就不拿起来。那最后的话就是碰柑的部分。介绍完食材之后，接下来我们首先先从洛梨开始吧。好，我们要来料理这个洛梨，那我们就来开切这个洛梨啦。接下来就是要将它切线哦，切线，要将它切线，这样子等一下再用的时候会比较好用。因为等一下是要打成汁的啦，所以说我们也不用管它说卖相如何，主要是要好打。那我们刚刚因为有切线的关系，所以说它其实弄出来的话已经是有块一块一块的了，一块一块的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将洛梨放进去，再来加水。我们要让各位勇者真的是有喝到有补到药水，所以说我们下重本，我们直接半颗。再来就是加水，那因为洛梨它本身是比较浓稠的洛梨汁啊，如果你有喝过就知道，所以说水就要加多一点。OK， 那我们就加一罐。接下来就是最嗨的时刻了，我们要来打果汁啦 ，Go！ 我们这一台马力很大，他这边还有跟我讲说超强马力要扶着在用。没问题啊，我现在只有开中间而已，感觉好像差不多了，应该是没问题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没问题了，没问题了。好，再来，哇，这看起来这个颜色就非常健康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猜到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加速药水，俗称绿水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换下一个药水吧。下面一位就是芭乐啦。芭乐其实外表看起来跟洛梨的颜色有点相近，但是你们这么想就错了。猜猜看，芭乐它会是什么样的药水呢？我们先来料理它一下。好，那切完之后籽要把它去掉。好，先挖一下。我们好像在开那个天堂宴的杂货商，我们就是天堂宴的杂货商人。接下来就是我们打果汁的时间，一整颗的量。好，我这一次加个大概一半以上，就是这一瓶的一半以上。OK， 这样子 ，Go！ 哦，有有有有有有，他们拔的比较顽强啊，现在已经有点有碎掉，大家应该光看这个颜色应该就会猜得出来了吧。虽然说这个果汁机的瓶子是黄色的，但是其实好可以，哇，渣还是一大堆，真的这个渣，但是这个渣其实是精华对吧，这个渣其实是精华，哇，很赞，怎么好像跟刚刚的那个洛梨有点像，你们先别着急，先别着急。OK， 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芭乐汁，我们这一杯就是白水啊。这个白水的名字我记得是什么？终极治愈药水哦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终极治愈药水。好，我们的第三个就是牛番茄，那这个就直接爆雷啦，它就红色的，就是红水啦。等一下再用的时候，我水就不会加太多，就不会像前面的洛梨跟芭乐会加很多，直接先来
对半切了哈。呜呼！好，这一块我来吃吃看。哦，而且很新鲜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一样要进入最嗨的环节，但我就不要先全部下去，我就先这样子，然后加一点点水就好。我就一次一次慢慢来，一次一次慢慢来。Go！ 哦，可以看到是有变红喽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再加。可能有观众会问说，那为什么不用西瓜汁？跟大家讲一下，现在红色的西瓜很难找啦，这个可能是季节的关系吧。现在找到的西瓜都是黄色的。哦，有喽有喽，自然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滤一下。哦，其实不讲好像看起来有点像西瓜汁的感觉。我们这个是两个番茄的量哦。大概就可以弄到半杯，这个就是我们红水治愈药水。好，那我们的第四个药水，我们就是要来做这个烘干汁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第一个很透明，很 juicy 的感觉，那我吃一块看看，没问题，那是多汁的那种，我自己觉得好像不用加水。我先放个一颗半试试看，那我们就开始打。哦，可以，哇，这个太多水了，太爽啊，完全是不需要加水的。哦，可以啊，说哈，全部都给他，三颗哦，但看起来好像够了，三颗哦。完全没有加水，哇！好，但是因为有纤维，所以说渣还是会有。呜，碰干汁哎！好，我这个就直接让它全下了，三颗碰干的量哦，一半的，然后超级橘这个颜色，完完全全就是重啊！这是强力治愈药水，是我们。简称的橙水啊，这个是我们第四罐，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葡萄啦。那这个葡萄直接爆梗啊，这个就是勇敢药水。那这个就是我就是一颗一颗放，就慢慢剥。好，我这样子打打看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。来 ，Go！ 好，我再继续加，我看一下，有，现在是有点酒红色。汁也蛮多的，很赞哦！一转眼，整串已经进去了。这个汁可以啊，好 ，OK， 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可以哦。哇！哦，但是它因为我们带皮打，所以说它其实这个你要说它是渣嘛，这明明看起来就很多汁，但是它就滤得很慢。好，这是最后一发，应该大概可以弄出半杯差不多，大概就半杯差不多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药水，勇敢药水。再来就是非常重要的环节，我们刚刚把五个果汁都打完之后，要装进它该去的地方。那首先我先来用我自己吹的玻璃，这个的大小的话，我是预计啊，因为我们是有滤水。涌水，然后白水、橙水跟红水嘛，我这个应该就是装那个绿水。那我们绿水的部分的话，就是这个洛梨，我们是专业的哈，我们还有用这个漏斗。哇，这个洛梨我水已经加那么多了，怎么感觉还是有点稠啊？而且游戏中它其实加满满的这样子。我们自己去做的时候，它是没有办法给这个软木塞的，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还是这个片师可以帮我后置一下一个软木塞在上面。这个是滤水，再来的话就是涌水，接下来是涌水。那涌水的话，因为我们是没有加水的，刚刚这个葡萄汁，所以如果等一下不太满的话，我们再加一些水。好，来涌水的部分。
好像需要加水。啊，半罐。好，带大家先记着它的颜色哦，它的颜色，它现在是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我再加一些水，让它达到游戏中的容量。我记得大概是这样子。哦，加水之后它好像变得比较紫一点嘞。勇敢药水，哇，好赞哦！那接下来我们要来装的就是浓缩系列的哦，浓缩系列的，我们刚刚介绍的这三个浓缩系列的。那先来装一下白水，我、哦、这个刚好，这刚、個、好，但这个要看一下量，看一下量哦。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这个颜色看起来我应该是不会被黄标吧？我拿着这一个试管，然后看着它，我还年轻。我们这个很像是在做什么健康检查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浓缩的终极恢复药水哦，这个也是没有加色素的哦，我们尽力还原。再来的话，来个橙水好了，橙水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。呜，调配出来。这个我记得以前一罐也要卖个四五百块吧，以前天币，哇，这个就100%啦，100分，浓缩强力恢复药剂，赞哦。接下来的话就是最后就是大家最经典的红水，呜，这样很像真的是我有炼金在调配的感觉，有了有了 ，OK， 红水，可是。浓缩恢复药剂，那这样子，我们的浓缩系列，好，来我们的试喝环节。那首先我们先来浓缩系列了哦，浓缩系列，我先来喝小弟红水吧，红水。游戏内的角色哦，都是一罐一罐喝的，所以我们也是不马虎的，直接哦，想象一下，我们现在在打怪，残血了，打开。哎、欸，蛮好喝的，番茄汁。虽然说我心里会有一些疙瘩，但是一次喝完，蛮好喝的。再来是橙水浓缩的强力恢复药剂，碰柑汁一样是打开。哦，这个比想象中的苦，好苦。那个紫跟纤维害的，哦，好苦好苦。再来是嘉明的，不是。这个浓缩的终极恢复药水，来，我现在残血了，赶快喝白水。啊，就是赞，巴勒兹就是赞。你血恢复满了怎么办？接下来你的动作跟乌龟一样啊，我们需要的是加速啊，第一阶加速。这个是加速药水，俗称绿水。好，这个我要考虑一下，刚刚早就知道到这样就好了。但是我们是要复科嘛，哦，敌人就在眼前了，你再不赶快的话，你可能你的宝就会被人家捡走，或者是就让人家飞掉了。绿水灌下去，嗯，等我一下，我是不喝洛梨的。洛梨牛奶不行，但是我现在灌完了，我真的觉得我的动作突然变快了，一阶加速不够啊，再来还要有二阶加速。这个勇敢药水虽然说看起来是成年的，但是哎，药水是越沉越香啊，勇敢药水一样，打开，上路喽。先说非常好喝，还好这个是排在洛梨后面，没问题。我觉得用这个瓶子来喝这个药水，哇，这个感觉真的是有。最后要问一下大家，大家觉得这一次我们复刻了这五个药水，大家觉得哪一个最像？然后哪一个哎可能需要再加强？你觉得是要用什么果汁哦？什么水果打成果汁会比较适合？大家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处来进行留言。那如果想要看我下一次游戏厨房要复刻什么样的游戏料理的话，也可以在下方的留言处来留言一下。记得订阅小屁，那我们就下一次游戏厨房见啦，大家拜拜。